暑假才刚过，学生也陆续回到校园上课了。不过学生打工的情况却没有因为暑假结束而告终，因为呢有不少学生平时得靠打工来维持就学期间的开销。但是学生打工一族普遍存在着劳动保障不足的问题。我们就来看一下，根据人力银行业者所做的调查，就发现到92%这么高的比例的大学生正在打工，或者是曾经有打工的经验。其中呢有将近30%曾经面临过未达基本工资这样的情况，那么比例大概是27.4%。那么另外呢，还有将近25%的呢是碰到了雇主没有帮学生投保劳保，那么另外还有7%的学生呢，曾经碰到了雇主没有依法提供加班费这样的情况。但是我们看到这么多劳动条件没有获得保障，那也表示说学生打工欠缺保障，同时还面临了不少雇主违法的问题，像是呢其中包括薪水的部分。很多人呢都会认为说学生应该要受到保障，但是有雇主却打出了借口来扣薪，而且比例多达了将近50%，有达到49.5%。那么另外还有48.5%呢曾经碰过要求学生打工一族必须要先买产品。那么另外还有46%的学生曾经碰到言语骚扰，那么还有8%也碰过被吃豆腐的情况。另外像是如果要拍摄宣传照或者是需要拍摄一些照片的部分，雇主要求自费拍照部分也有34%这样的比例。当然我们看到学生打工得要多加留意以外，当然还是得靠政府来落实法规，才能够捍卫学生打工一族的劳动权益。然而现在大学生之所以出现普遍打工的情况，主要原因是因为经济压力。根据人力银行的一项调查发现，将近35%的学生背负了就学贷款，还有67%的学生必须靠自己来赚取生活费，甚至有学生不惜担任药物的实验员。尽管4天就可以获得10,000块以上的待遇，但是持续挨针接受注射也让部分学生直言以后不敢继续尝试。胯下运球，帅气转身，体育大学研究生热爱运动，而这项兴趣也成为他打工赚钱最棒武器。现在在运动中心和幼儿篮球营担任教练，学生年纪从2到18岁都有，最高时薪750元，光是暑假2个月，荷包就赚饱饱。每个礼拜就是平日的话，就是大概80分钟一堂课，对，但是不会影响到课业。暑假2个月嘛，差不多快10。拥有一技之长，赚钱变得轻松，像是这位溜溜球街头艺人，靠着假日打工，一个月也能进账15,000元。大学生拼打工赚钱，其实多半还是因为扛有学贷压力，就可以帮忙分担一下家里，然后自己的生活费这样子。那比起之前的零工，算是比较稳定，也比较好一点那样。比较惨的就是说，其实当中大概有超过30%其实是背着这个学贷压力，所以大家其实目标是希望一个月至少可以赚进这个18,000。根据人力银行调查，有35%的大学生有学贷压力，而打工赚钱最夯的类别，第一名就是高报酬的家教，展场 showgirl 和酒醋也名列前3名，其中第5名是人体药物实验员。当过4天药物实验员，就有13,000元报酬，但是要不断挨针，饮水食物也被控制。虽然好赚，但尝试过的大学生坦言，这种经验不敢再有第二次。他就会开始限制你喝水的时间，然后准时大概10点就一定要睡觉，对，然后到隔天早上5点起来，然后就去医院，然后就开始插软针在手上，然后就开始每个小时就是抽一次血，而且那时候没有供应早餐。大学生打工赚零用钱，不管高薪低薪，人力银行还是提醒，打工之余除了小心陷阱，也不要忘记兼顾学业，否则经济压力减轻，但课业荒废了，得不偿失。宇电 TV 魏斐叶嘉华台报道。